朝里，在未来就是我的天地。霓虹中闪动，映照着高楼，我迷失在京都里。一统天下，一国怎么分化？品格利剑高下，不如坐在金花堂吃个早茶。一起风华，称赞着精髓是本领看家。小心这波欲望势力残压，芙蓉下番茄酱味道更佳。鸳鸯街高真的有个东西，来吧，破掉僵化的巫蛊，鱼翅被包在饭 S F S， 上回手一定要加个保底。压力的金花的日子，金花的京都的骄傲。